我以前有个朋友跟我超好的，几乎每天在一起，一起骑车，一起玩的。如果没有他的话，我今天不会是一个老板。就这样子，直到他车祸离开。其实让我更加清楚明白，人生可能就是这样子，意外跟明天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到，所以我更珍惜现在拥有的一切，然后我要做的更多，玩的更多，然后开心点。Inside at noon, out where the stars
inside this cage that's built for